明天就让你们上中央电视台了。OK 问题啊，OK。这米啦，那这么有么？我这关键送，你告诉我，我这该我这该。OK， 老弟，这里老弟，马上你这一点一点，这个，我高兴。吃饭了。哦，是，你就准备弄。我大力增加。这样好了。是，不用动。好。